天不要上公车吗？可以先暂停一下吗？冬天大家不要吃太多。我非常饿，我非常饿。励志茶馆人员餐饮，这里是青楼啊。三商巧福 ，David Simon， 我非常饿。金东阳 ，David Simon 周年庆。为什么不可以吃宵夜、看电视、喝可乐是绝配？绝对会胖，但那又怎样？我也曾经想象瘦下来的模样。摔倒那堆脂肪会怎样？但会不会有那天？我真的不敢想，不敢想。衣服可以穿得漂亮，不用 XL 来伪装。胖子胖子，大量地都会穿。胖子胖子，走路都会流汗。女孩都不跟我玩，哪有这么简单的一首歌啊？所有观众只要学会胖子胖子就可以跟我们一起唱。不知道我们有走儿歌的路线吗？对，所谓的像儿歌一样，听一遍就会记住。That's right。我们是胖子，吃的多名副其实。其实我一直吃披萨，要 double cheese， 再加沙酱，好配多利多汁。别多事，要乐事就让我吃。我心宽体胖，肥头大耳，头好壮壮。大家都跟我说有一点福太阳。我不管你怎么想，不管你怎么样，对我来说 Are you ready？ 才是走样。哦，胖子，胖子，爬楼梯都会喘。胖子，胖子，走路都会流汗。胖子。台北三个女生，胖子胖子，女孩都不跟我玩。阿达，跟我一起做运动，动起来！我们是胖，这是哪一种运动？不管你怎么想，我们是胖子。这是手刀吗？不然你跳狙击机好了。我们是胖子，女人是胖子，我们是胖子，有胸部和大肚子。别因为胖一根烟流着泪，别因为胖就以为你不美，别因为胖就忘记要去飞，别因为胖、哦哦、就忘记你是谁。谢谢，我们是。